红玫瑰别落泪，所有的花你最美，受了伤别伤悲，别让泪珠湿花蕊。在我们 K 歌的时候，这种中低音的歌曲该怎样唱得好听呢？大家好，我是快乐练声的回老师，帮爱唱歌的有缘人快速成长，在家就可以做的发声练习，让你唱歌不再困难。我刚刚唱的这首歌曲是《黄玫瑰》，在全民 K 歌和唱吧里面，很多朋友都喜欢唱。在歌唱的时候，把它完整的唱下来并不难，但是要唱得好听，还是需要一些方法。就比如开始的这几句，我们一定要带上气息啊，轻巧的来唱。黄玫瑰别落泪，所有的花儿你最美，就像我们前面内容讲过的啊，每个字要有点状的感觉，不能唱得很平淡。黄玫瑰别落泪，所有的花儿你最美，这样唱的就太平淡了啊，一定要带上气息啊，轻巧的让每个字都是点状的把它唱出来。在歌曲的第二部分，我们要把它唱得悠扬一些，连贯一些啊。你应该知道你是那样美，谁都会为你心碎。那唱好这句也需要我们有气息的支持，把声音要尽量往后送。别再抱怨爱太累，真爱能有机会。所以在这首歌当中，整首歌第一部分和第二部分呢有一个对比啊，第一部分要轻巧的点状的把它唱下来，第二部分呢我们一定要唱的悠扬一点，这样整首歌曲唱下来就比较有滋有味啊，听着也非常的优美。黄玫瑰别落泪，所有的花儿你最美，受了伤别伤悲，别让泪珠湿花蕊。你应该知道你是那样美，谁都会为你心碎。别犯傻，别轻易剪去长发。